各位小朋友，大家好。老师呢，今天呢要跟各位介绍的呢是六上的第一单元子音数分解跟短除法的第3小节。那这一节里面呢，我们要介绍的呢是黑板上写的子音数分解括号1。那1呢，是因为这一节里面呢，老师呢想分成2部片子呢来跟各位介绍子音数分解。我们在3、4年级的时候呢，学到数的分解，把某一个数呢，把它拆开来。比如像呢345，你可以把它拆成300加上40，再加上5，300个1加上40个1，再加上5个1，只有一个单位，那单位呢就是个位1。你也可以写成345等于100乘以3，3个100，加上10乘以4，4个10，再加上1乘以5。这是你之前3、4年级学过数的分解了吧？一个数呢，用加法、用乘法呢，把它拆开。那我们这个单元里面呢，叫做子音数分解，不是子音把数拿来分解，不是，我们是要来分解某一个数，然后用什么数呢来分解呢？是用子音数，用它的子音数来把这个数呢把它拆开来。那到底是用乘的呢，还是用加的呢？那这个数呢，我们要用乘的来把某一个数呢，把它用它的子音数相乘来表示。比如像45，那这一个数呢，我想把它用它的子音数呢来分解，来把它的子音数呢有哪些呢相乘，可能不能变成45。像这样的过程呢，也就是子音数的分解。那子音数分解的方法呢有2个。第一种方法呢，也就是这部影片里面跟各位介绍的，叫做树状图。好，树状图呢，那顾名思义呢，就好像树的形状一样的图形，来把这个树呢，来把它分解。那一般写的时候呢，有些人习惯呢从上面往下面分解，有些树枝呢是往下的。那也有人习惯呢从左边呢往右边去写。那不管你用哪一种方法呢都可以哦，你习惯用哪一种方法呢都可以。那今天呢就是来介绍树状图。那另外一种方法呢叫做短除法。短除法你也是常常听到的一种方法了哦。那短除法呢，下一部影片的时候呢，还会再跟各位介绍。好，那今天要介绍的呢是用树状图的方法。在第2节的时候呢，找子音数的时候呢，回家作业呢，有一个题目呢是要你去找1到100的质数，用删去的方法，对不对？好，那这些质数呢，你要把它记起来哦。你要习惯，你最起码呢记到20，那样很熟练。那将来呢，你用短除法呢去找子音数分解的时候呢，或者是利用短除法呢去做最大公因数的、最小公倍数的，然后这些利用短除法去做呢，都是要用子音数呢去做，所以这些子音数呢，从20到30，大概我们小学呢学到30以内呢，熟练到30以内呢，大概就能够运用了哦。所以呢，11以内的呢很容易，就是2、3、5、7；11到20的呢有11、13、17、19。那么从21到30的指数呢，有23、
29两个而已哦。所以30以内的指数呢，有这10个，那这10个呢，各位要很熟练。那将来在做短除法的时候呢，才能很快速的运用上。好，今天我们介绍树状图的质因数分解。比如像45这一个数，好，是说45这个数呢，是由哪些质因数相乘得到的呢？那我们就要把45这个数呢，来把它拆解。那这里呢，我们树状图呢，用的方法呢，我们都是用乘法来做，也可以啊，都是用乘法呢来帮各位去思考。我们之前讲质因数的时候呢，有跟各位讲到，我们在找因数的时候呢，可以用除法，那当然也可以用乘法哦。好，那么我们在5年级找因数倍数的时候呢，有几个问题呢？你不晓得还记不记得？第一个，2的倍数，3的倍数，5的倍数，这3个呢一定要知道。那7呢？7的倍数呢，你不用去背它，你就直接把它拿来除以7，看能不能被7整除就好了。如果能够被7整除，这一个数呢就是7的倍数嘛，那所以7呢，你不用刻意的去背它。那么2、3、5， 2的倍数呢，就是偶数一定能够被2除，所以你是偶数的话呢，就有2个因数。什么叫做偶数呢？它的个位是0、2、4、6、8，像这个个位数是0、2、4、6、8的呢，都是偶数，那一定能够被2除。所以我们在做树状图的时候呢，第一个也可以先这样来判断，看它是不是偶数。偶数的话呢，第一次就可以用2去把它拆开来了。好，第二个3的倍数。那3的倍数呢，把所有的位数把它加起来，然后再去除以3，看能不能被删除。比如像刚才讲到的345，那345呢，我们可以把百位的3加上10位的4，再加上个位的5，好，这3个数字呢加起来，3加4 7， 7加5 12。那我们看12能不能被删除？可以的，刚好等于4整除。12能够被3整除，那么呢，我就说呢，345呢也一定能够被3整除。我们试试看，345除以3， 31、34、31、云15、35、15，刚好整除。所以呢，3的倍数呢，也就是有3因数的数是怎样的数呢？把它的所有位数，它是3位数的话呢，就把百位加10位加个位；如果是4位数的话，那就把千位加百位加10位加个位，把这些数呢加起来，看能不能被3整除。如果能够被3整除，那它就是3的倍数。好。接下来另外一个呢，就是5的倍数，所以你在拆的时候呢，可以这样去思考哦。5的倍数呢，各位在前面的几部影片里面也提到了5的倍数呢，个位呢是0或者是5的，那这些数呢就一定是5的倍数，也就是有5这个因素了哦。那7的呢？就是刚刚老师讲的，你就去除它就好了。它是不是7的倍数呢？就把这个数呢拿来除以7嘛。比如像91，那91呢去除以7等于多少？那等于13啊。好，像这样91呢就是7的倍数，91呢有7这个因数。
好，第一个，我们在做树状图的时候呢，或者是短除法的子因数分解的时候呢，第一个动作呢，先判断它是偶数还是奇数。45是奇数，所以它一定是没有2这个因素嘛，也就是不能拆2嘛。当我们要拆这个数的时候呢，就是任意的去拆啦，拆完以后再拆，拆完以后再拆，一直拆，一直拆，一直拆，拆到所有的数呢都变成质数，这样为止。这个就是树状图。好，第一个判断它是不是偶数，不是偶数呢，那就不能用2去乘以某一个数了哦。那我们就往其他的数去思考，往3，往5，往多少，往多少。那没有那么熟练之前呢，你都可以用99乘法呢，把它任意的呢写出来了哦。比如像45呢，刚才讲到的3，所有的位数加起来，10位4跟个位5加起来9能够被删除，所以它一定都能够被多少？被3来除。所以45呢，你可以把它看成一个3跟一个15相乘得到的是15。好，拆出来以后有2个数啊，一个是3，一个是15。那我们就来判断，刚才老师跟你讲的，你要去看它的质数，质数要很熟练。30以内的质数呢，一定要把它记得很熟很牢，才有办法很快速的呢去做。好，3是不是质数？是的。15是不是质数？不是，它是合数，对不对？好，你猜出来是质数呢，马上呢就把它圈起来。你不要等到最后再来圈。你一猜出来呢，有质数的时候呢，马上就把它圈起来。把它圈起来，这个数呢就不要猜了。另外这个数呢，合数呢，刚才老师不是有讲到吗？拆，一直拆，一直拆，拆到大家都变成质数，可以吗？好，那15呢又要来继续拆，15又不是偶数，又是奇数，所以它不能用2。15是怎么来的呢？15呢，1加5等于6能够被删除，那它也有3的因数，也是3的倍数，所以呢，我还可以用3来做。15这个数字呢是3跟多少相乘？3跟5相乘来的。好，那到这边呢，我们看3跟5这2个数字，3刚才这边有了，是不是质数？是的，它是质数。然后5呢，是不是质数？也是质数啊。所以圈起来。好，圈起来了，我所有的数都圈起来了，代表它们都是质数了。那我还能不能猜呢？再猜呢，就是1跟它自己本身了，对不对？再猜就1跟自己本身了。所以45呢，你为什么一开始的时候不用1跟45呢？那就白做了嘛。因为1还是1，45还是它自己本身啊。那你还是要再猜45啊。1又不是质数，你可以吗？好，猜完以后全部呢，到最后都是质数的时候呢，这个是你在猜的过程啊。这不叫做子因数分解啊，这个叫做子因数分解的方法。那你猜完以后呢，你要把45呢这个数字告诉人家，45呢这个数字呢，就是这里有一个3，这里有一个3，这里有一个5，3去乘以3去乘以5，这个3个数呢相乘呢就会等于45。这一个3呢是子因数，这个3呢跟这个一样也是子因数。所以这个5呢当然也是子因数啊。你可以吗？可以哦。所以45呢是这一个3乘以这一个3，再乘以这一个5。那我们在表示的时候呢，一定是要有小的数，3比5小嘛，所以我先写3。有小的数呢排到大的，你不要任意乱跳。你不要任意乱跳，一定要有小的数呢排到大的。45你可以这么猜，你当然还有其他的方法来猜啊，比如像45。这次老师写呢不写直了，写横的
45你可以怎么看？99乘法里面95、45、59、45啊，所以你可以把它拆成用，它往这边去也当然也可以了哈。拆成两个数字，第一个呢是5，第二个是9，95、45。那连这两个数呢，我们发现到5呢是质数了，那还能不能拆？不能拆了。那剩下9这个数字，那9呢是不是质数？不是，它是合数。是合数呢，就还能拆，就要继续拆。9呢，可以把它看成多少？1乘以9，3，哎，9是一个平方数嘛，是不是？所以3乘以3。好。3是质数，这个3也是质数，所以这个两个3呢，都把它圈起来，都是质数。也就是呢，我做到这边呢，还能不能拆呢？质数都没有办法拆了，那我就完成了这个45它的分解。分解完了以后呢，还是一样，用横式写出来。45这个数呢，是由它的子因数3。去乘以2次，以后再乘以另外一个子因数5，按你所得到的。这样的过程呢，就叫做子因数分解。那换句话说呢，什么叫做子因数分解呢？把一个数45这一个数，而这个45呢，它一定是什么数？合数才要去分解。你质数呢，就应跟自己本身相乘啊。所以呢，质数你不用去分解它，只有合数才需要分解。把一个数，这个数呢是合数，用它的子因数，你看到的这些有没有？你不能说45等于3乘以15哦，不是哦，15不是子因数哦。你不能说我分解完45等于3乘以15，这一个式子呢是不对的，因为3是质数，但是15呢不是质数啊。把一个数呢用子因数，这个子因数是它的子因数，我们不能，其他的子因数也没办法了哦，用子因数相乘的形式来表示。把一个数呢用子因数相乘的形式表示，这样叫做子因数分解。好，这里用子因数相乘。用子因数相乘的形式呢来表示呢，这个叫做子因数分解。就像这样，45这个数可以是它的子因数3乘以2次，3乘以3，再加上另外一个子因数5，这样相乘就能够找到45呢它的子因数分解了哦。好，那么我们再做一题。45，那54呢？刚才讲过了，第一个，先判断它是不是偶数嘛，54是不是偶数？是的，所以马上呢你就知道它可以被2来除了它有一个因素了。2乘以多少会等于54呢？2乘以，也就是54除以2等于多少？27。好，第一个，这一个2呢是质数的，赶紧的把它圈起来。27是不是质数？不是。那不是质数的话呢，再继续拆。所以呢，树状图就是怎样拆？
猜，继续猜，一直猜到最后呢，大家都是质数，然后把这些质数呢乘起来就是它，你就做子因数分解。好，27呢，我们继续看，27是不是偶数？不是的，那就不能用2了哦。那我们看看，2跟3加起来，可以的。好，那就是3跟多少相乘会是27，93，27，对不对？好，3又是一个什么数？质数，又赶紧的把3圈起来。好，9是不是质数？不是质数。9不是质数呢，又还要再猜一次。好，9是哪2个数字？刚才前面有写到了，3跟3相乘得到的。所以呢，3是质数，也把它圈起来；3是质数，也把它圈起来。所以你圈起来的数字呢，有1、2、3、4，有这么多数。那这些数呢，把它乘起来就知道自己本身了。所以54呢，这一个数呢，做子因数分解呢，就是由它的子因数这一个最小的2，去乘以这一个子因数3。3用了几次？3次。乘以3，这样就完成了子因数分解。你不能只有做这样，这个没有写，这个只是你的做法。这个呢，就是你要写出来的，把一个数呢，这个数呢是合数，把一个数，这个数呢一定是合数，合数呢用它的子因数相乘的形式来表示呢，这样叫做子因数分解。你可以吗 ？OK。已经举了2个例子了，那它的口诀呢就是猜到大家都是质数，猜完到大家都是质数，没得猜的时候呢，这些质数把它乘起来就是了哈。好，那现在是给你一个数是这样啊，那如果2个数相乘，那它的子因数应该怎么办呢？比如像这一个数，10乘以12，我要做子因数分解。10乘以12这一个数呢，我要做子因数分解。我们刚才讲到45、54啊，95、45、96、54啊，你都可以这样去扯下啊。45就是怎么来的？5去乘以9来的，那是不是跟这个一样呢？5是乘以9，然后去猜。原来这里是代表着某一个数嘛？代表着哪一个数呢？你就把它乘起来，代表的是120嘛。120我已经猜过第1次了，要猜成多少？10跟12嘛。那接着下来呢，我就是猜这边的10，跟猜这边的12。好，10它是偶数，一定可以被2除。2跟多少？2乘以5是10。第1次猜完就发现到，这一个数呢是质数，这一个数呢也是质数。那10这边还要不要猜？不要猜了。12这边，12也是偶数，可以被2了，除26，12。所以这个2呢也是质数，质数不要动它了。那看到另外一个合数，这个合数呢是6呢继续猜。6又是偶数，可以被2了，除2乘以3等于6。现在2个都是质数了，还有没有得猜？不用再猜了，因为呢没有合数可以猜了。好，那么你猜出来的结果呢，有这个2跟5跟2跟2跟3，把它全部乘起来就是它了。好，所以我们在写的时候呢，10乘以12。这一个数呢，刚才讲过了哦。你在写子因数分解呢相乘的时候呢，要有小的数呢，小的质数呢排到大的质数，你不要在那乱跳。1、2、3，三个2，2乘以2乘以2，222，8，8再乘以3，3×8，24，再去乘以5，24乘以5是不是120？120也就是10乘以12，可以了吗？可不可以？可以哦。好，这样写出来呢，就叫做子因数
而这个方法呢，是用树状图的方式来表示的。好，我们在第二节的时候呢，讲质因数，我们是怎么找的？把这个数的所有的因数找出来，比像30。它的因数呢？那你熟练以后，除法熟练以后呢，就不用再除了。老师讲过，因数呢，你看，绝大部分、大多数啦，大多数的每一个数呢，它的因数呢都是偶数个，那只有少数呢会是奇数个。所以你每找到一个因数呢，就会有一个因数呢跟它一起搭配，比如像1跟自己本身。它是偶数可以背2，2就要跟15来背。好，那它也是能够被删除，3呢就要跟10背。最后一个呢，它是个位式，0它是5的倍数，也能够被5就跟6配。那还有没有？没有。好，然后我们找到它的质数呢，是这个跟这个跟这个。好，这个是第二节里面呢，第二小节里面讲的质因数找质因数。我们透过质因数分解呢，也可以很快的把它的所有的质因数找到了。好，我们分解看看，30这个数，第一个它是偶数，你也可以把它看成3乘以10啊，很快啊。你也可以把它看成偶数，偶数呢？那我要这么把它看成偶数的原因呢，就是将来用短除法的时候呢，一定是用最小的质数来试，而质数就按照顺序来试，你不要用跳的。好，用2跟15，再把15拆掉，15呢，刚才前面有了，用3跟5。好，刚才这里呢没有圈到，这个是质数。好，那3跟5呢都是质数。所以我用质因数分解方法要找某一个数的质因数呢，也是很快的，可以找到这里的，还可以。你看2是不是它的质因数？3是不是它的质因数？5是不是它的质因数？也是的。好，那我们120它的质因数呢，也是一样。120找完以后是它。那我的质因数要写什么？一个2就好。然后跟3跟5，这3个呢是它的质因数，可以吗？那只不过我做质因数分解的时候呢，它2用了几次相乘，用了3次相乘而已。还可以吗？可以哦。好，那我们今天这一节课完了以后呢，还是一样有作业。回家以后呢，也是用树状图的方式，找质因数，做质因数分解。好，第一题63。第二题35，第三题75，第四题48，第五题50。好，就这么5题。